好，欢迎来到北美健康小站。喜欢我们的观众，别忘了订阅和点击下面的小铃铛，谢谢。今天我给大家分享的是一篇文章，它是在美国医学会杂志 JAMA 上面2月7号的一份报告。这份报告是针对武汉138例患者的一份报告，还有13例北京一家医院的冠状病毒的病例分析和报告，希望对大家呢了解这种疾病是如何发展和传播的有一定的帮助。这个只是一个报告，有没有广泛的一个意义呢？现在还说不准，就是给大家一个了解。比如说这个年龄它也没有什么争议的，就是22到92岁，那除以2呢就是56岁，就是中位数就是56岁。它这个时间是从1月1号到1月28号在武汉的这个武汉大学中南医院收治的这么138例病人。其中这个报告中指出呢，41% 的是在医院感染的，其中包括呢17名是因为其他病入院的，还不是因为这个肺炎呀、这个呼吸道疾病去住院的，还有40名的这个医护人员。由此可见呢，这个医护人员是最容易忽视被感染的一组这个患者。在这篇报告中还发现呢，就是有一名患者他感染了很多的这个医护人员，但是他当初呢并没有被怀疑是这个冠状病毒，因为他的症状不是说干咳呀、发烧啊，还有这个头痛啊等等，而是腹部这个绞痛住院的。他被安置在外科病房，所以这个病房里面呢还有4位也被感染了。所以说呢，这4名的病房里面的感染呢，也有可能是从这个人来感染的。这就让人回想起当年那个 SARS 和 MERS 爆发中的超级传播者，就是说有这种比较超级的带毒者，这个让人不寒而栗啊。这些患者呢感染了大量的其他的人，有时候呢会甚至是数十人。这种现象真是流行病学的噩梦。人们呢对它的了解还是甚少，无法预测，这是报告中说的。这个超级的传播者呢，当年导致这个 MERS 和这个 SARS 在医院内的大量的传播。所以从这篇报告中可以了解，并不是头痛、呼吸症状发现的这种，有可能是这个腹部啊，还有是其他的症状，所以说要提高警惕。在这篇报告中呢，他们的数据表明，这些病例中存在快速的病毒人传人的现象。这在一定程度上是因为呢，那位收治在外科病房的患者，其症状使医生误以为是其他的疾病，就是它很不像这个冠状病毒，所以说导致了误诊，没有采取这个防御的措施，导致了疾病的传播。大约10%的患者最初没有出现咳嗽、发烧的常见症状，而是表现在腹泻、恶心、腹痛，还有一些不常见的症状，包括头痛啦、头晕啦这些。所以说一定要引起大家的重视。这篇报告中呢还指出，另一个比较担忧的事情是什么呢？有些患者吧出现比较轻的或者中度的症状，不是很厉害，然后几天或者1周之内呢
就转向重症了。它是从这个中位时间来看的哈，从他们最初出现症状到这个呼吸急促是5天，到住院是7天，出现严重呼吸困难了是第8天。这个专家指出呢，这种模式意味着必须对患者进行了仔细的监测，而且呢，不能设想在一开始没有觉得好像没有大碍的情况下呢，就让他们远离危险，就掉以轻心，以为没有带这种菌。所以说一定要提醒大家或引起重视，这个就是从症状上来说一定要仔细再仔细。总体而言，这138例的患者中呢，26%的需要重症监护，他们的中位年龄是66岁，而那些不需要重症监护的人的中位年龄呢是51岁。由此可见呢，这份报告中呢，老年人和那些具有潜在健康问题的，比如说糖尿病啊、心脏病啊、癌症啊，这样的患者呢，比年轻的健康的患者呢更容易转为重症。这些患者的死亡率呢是4.3%，高于其他地区的估计值，原因呢还不是很清楚。这个数字呢，有可能随着更多信息的收集呢，数字呢可能会发生一些变化。与以前的报告中不同，这个报告中呢是男性的比例比女性的比例多一点，54%的患者是男性。这个有没有广泛的意义？不一定，因为这个138例还是比较算少的，这个数字比较少。这份报告中还指出呢，除了对这个肺的感染，还对其他的器官，比如说心脏、肝脏、肾脏以及控制血液凝结的这些系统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目前呢还不清楚这个病毒是不会感染其他的这个脏器，但是对这些其他脏器的功能是受到影响了。所以说它的危害性目前还不是说那么的清楚，但是是非常严重的，这个是非常清楚的。这个杂志的第2份报告呢，是北京的3家医院，总共13例病人，是从1月16号到这个1月29号之间，这13例患者的报告。它这个比武汉那138例那一组呢是年轻，它中间的数字呢是34岁，平均是34岁，也没有什么潜在的那些疾病啊什么的，只有一个是50岁以上的，最小的2岁。它没有像这个武汉病人那些病那么严重，也没有死亡的病例。所以说呢，这一组是以健康的年轻人为主。从这个报告中说明了什么呢？不一定都是老年人或者是有潜在的其他疾病的老弱病残的那种可以得这种病，年轻人还有年轻的医护人员都会有这种风险性。但是呢，就是说没有潜在病的，没有其他的这种慢性病的，年轻的抵抗力好的，它这个死亡率是比较低的。从这个报告中大概能够看出这一点。当然呢，它这个数据非常少，不能够说明这个病的广泛性，但是呢，你可以从这里面能够看出一点点的这个信息。好，这2个病例呢，我就分享到这里，希望对大家对这个病有所了解。我们一定要为武汉加油，为祖国加油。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